谁能想到我2023年了还在使用有线耳机？而且我真的很少夸一款耳机美，但是今天这个真的是太让我心动了。这个是竹林鸟前段时间推出的双滑。作为读过高中的大家，应该能想到一首耳熟能详的古诗词，杜甫的《长恨歌》中的鸳鸯瓦冷霜华重，翡翠清寒谁与共。诗词配合竹林鸟这个纯白色的真机质感，真的是相得益彰。如果设计美学能量化，这款耳机售价是89，我愿意出一半的钱去买下这个设计和名字。我选择的是3.5毫米的版本，因为我刚刚配了一台索尼的 Xperia One Mark V， 它还有一个 Type C 的版本可以选择。C 口呢比3.5贵了10块钱，这是因为 Type C 的版本呢在接口处集成了一颗 HiFi 级的 DAC 解码耳放芯片，可以有效的提升手机的直推音质和增加推力。全部呢都是带麦的设计，配件也是非常丰富，一个精致的绒布收纳袋，2套定制的硅胶耳塞和1套降噪耳塞。你如果不喜欢原装的这个绿色，可以换成白色的。还有一个往衣服上夹的小夹子，耳机线是同度的银线基材，搭配耳塞非常漂亮。在说音质之前呢，我们先来聊一下佩戴的感受。斜插的入耳方式呢，保证了入耳的舒适度。我比较喜欢 ASMR， 所以呢专门试了一下侧挡的感受。我可以负责任的说，几乎无感。喜欢 ASMR 的冲就完了。然后呢，我们再来聊聊音质。双滑用了不到100元的价格，搭载了以前只会用在旗舰机上的日本进口的 LCP 液晶振膜，配合10毫米的外磁式高性能动圈单元，实际听了一下，整体呢是听感均衡，口味不重，比较通透，保持了竹林鸟一贯的清晰明亮的调音风格。低频呢也是足够的弹，对于原声的还原非常准确，声音的衔接呢很自然。接下来呢是实际的试听表现。一个人眺望碧海和蓝天，在心里面那么会就淡一些。另外呢，这款耳机也没有听诊器效应，大家可以放心使用。OK， 整体体验下来呢，这款耳机是一款非常适合大众的杂食向耳机，可以满足大多数人的音乐需求。同时89元的售价呢，更是双滑，性价比十足。如果你是新手、学生党、ASMR 的用户，都可以购买。OK， 本期视频呢就到这里，希望可以对你的耳机选购有所帮助。